昂，昂字共8筆。第一不豎，第二不橫接，第三不橫，第四不橫，第五不撇，第六不豎提，第七不橫接勾，第八不豎。上下列球。昂的字義：仰、高、昂首、昂然、高貴、昂貴、價昂、情緒高、昂揚、高昂、昂藏，形容人的儀表雄偉、氣宇不凡的樣子。昂奮，氣昂昂。昂的詞性分類解釋：動詞，仰起、高舉；喻，昂首闊步。宋蘇和子由次王龔允簡書建壁新甘廬，專走民夫手一昂。高漲，上揚。新唐書卷109，崔義元傳，俄擬物質價昂，白假驚擾。聊齋志異，卷4，速跡，市中游合宜，得佳者籠養之，昂其席，居為其火。形容詞，精神氣概振奮激揚。喻，氣宇軒昂。